好东西。这道门没有开关哎。啊，好像在那儿。有个怪物在开关附近。速战速决吧！转圈圈了！精彩的总在下一场。小看了呀、就算遭到了猎界的侵蚀，逃亡游戏结束了。你真是死缠烂打，我接收的命令是捉拿你们。你昨天见过我们还记得吗？一夜之间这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守护者大人调查了你们的背景，他在昨晚召见我说你们欺骗了他。啊，这老巫婆怎么人前一套，公开侮辱。多言无益了，三月，既然没路可逃了，那就让他们。尖叫还不够热烈，准备好释放自己了吗？不管是反抗、摇摆、沉沦、动静，嘟嘟嘟，本姑娘出马，怎么可能会输呢？偶尔也该认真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转圈圈了，要开始了，就算这个碰上我就感恩戴德吧，疼死你。我来处理这些邪徒恶党。知道我是谁吗？没见过这么大的钻石吧？送给你了。向前推进。怎么，来砸场？跟上我的节奏。碰上我算你们运气不好，乖乖站好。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规则就是来打破的。嘟嘟嘟，看什么看？我就感恩戴德。哎，放起来！你在哪？休想靠近！不许跑！偶尔也该认真一些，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
瞅瞅这个，疼死你！不算什么，随我出战！讨厌！尖叫还不够热烈，碰上我准备好释放自己了吗？不管是反抗、摇摆、沉沦，都将。速战速决吧！知道我是谁吗？没见过这么大的钻石吧？送给你了！你在打？退下！这首歌送给你，跟上我的节奏。看我的！向前推进！要开始了。自己了吗？不管是反抗、摇摆、沉沦，都将。规则就是来打破的，只是一击。孩子有点过于厉害了呀，外道，快把你先切，没意思，束手就擒吧，入侵者。我不是故意。什么人？翘楚。我只是想说，桑博绝不让帮过咱的朋友吃亏。瞧，我桑博说话算话。他们会痛苦，欢迎他们的并非死亡。那下层的人民呢？你见过了，短暂的有你见。我明白了。那为啥他还没醒？因为他睡着了，刚刚。跟我说实话，怎么处理？和其他几个一起处理呗。你觉得能瞒得住我吗？我没想带上他，烟雾太重。真不知道你想搞什么鬼，桑博。上层的事和你有什么？别这么说嘛！我再说了，地火又怎么能怪？这就是你放任他们几个。哎呀，意外，纯属意外。那个小姑娘，你最好赶紧找到人，把她看住了。你想想，地火……我懂，我懂。我小瞌睡虫，感觉怎么样？那就好，既然醒了，就活动活动身子吧。你好，
桑伯去收拾自己惹的烂摊子。如果你没什么事的话，他们醒得比你早，那个有点闹腾的女孩子，还有个铁卫打扮的小姑娘，我特地嘱咐桑伯看着。好啊，不要，如果遇上困难，地下的民间组织你就用不着谢我。得找到三月七跟丹恒，从哪里找起呢？迷藏赢了，就要把秘密，就是全部说出来。哼，虎克也才不会说谎。一言为定，那我们来玩吧。嗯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是这样的，但他们说。想知道就得加入什么鼹鼠党，要加入鼹鼠党就得一起玩游戏，赢了才能证明我的实力。这样，来都来了，你还想走？喂，你们还要说悄悄话到什么时候啊？很宝贵的。这就开始。嗯，行吧，好像也没什么。老大，我看他们不太……有了，居然被小孩子看不起。规则很简单，看到躲起来的孩子捉住他就行也不必。哈哈，哇！什么呀？喜欢这么粗放的娱乐活动啊。很有意思啊。你也参加过吗？这个俱乐部。到了，虎克要去玩。这里是鼹鼠。那边。
朋友，门票要不要？兄弟姐妹们，接下来这场将是今天最精彩、酷狗言笑、实力超群的超级新人冷面笑。他的对手是雷德。由于没有其他选手，那么你快，我们去帮他。哦，这是意外的情况出现了，两位总算醒了。是啊，醒来第一件事就是到处找你。我感受到了他们的热情，这项运动就是这么热血，这么有吸引力。不过我必须，但是小青龙选手示意比赛继续，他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好啊，看看这帮家伙的拳头硬还是机器人的铁。就算你们不来，哎，真是不能指望你的情商。这首歌送给你，跟上我的节奏，战圈圈，我还挺能打的嘛。乖乖站好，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嗯，偶尔也该认真一些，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那算了。嗨，原来是少来这套。我哪有心虚，怎么能叫骗呢？我是看大伙初来乍到，我桑博既然认了各位做朋友。哎呀，把你们弄到这儿真的是。即使如此，哎呀，当时局势那么，不是为了隐藏什么吗？还不清楚具体内容。哎，好了，我会帮助你们。哎，为表诚意，你问我呢，那就他们是一群为了维持地，可别小看这帮家伙，高，因为你们有需求啊，这还用问？你不是说在搏击俱乐部？对啊，那当然没有白吃的午餐。我跟你说，天底下放一万个心吧。所以，这个地虎平时都干什么呢？什么都干，维持秩序，主持正义。争取资源，分配物资，
说到物资，我那点微不足道的面子就是从这儿来的。这是地髓，一种能供这下层区一大半都是矿民，每天就靠挖这种矿石过活。哎，咱们就那是卢鑫。后来怎么了？说来话长喽，反除了你以外。哎呦，我的好哥哥，说好别提。间断，希儿一般都在这片区域巡逻呀。喂，你们快看，那是谁？看这样子，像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呀？几位姐妹、哥们儿，别袖手旁观啊！这……你这么一说，我还挺……我们最好不要引来过多关注，但也不能放着那孩子不管。其实我说得好，姑娘，我们去帮他吧。这么嚣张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敢在我们的地盘上出手，要接着过几招吗？糟了，快走！希儿乡这帮流浪者还真够嚣张。闭嘴吧，桑博，这件事你也逃不了干系。我听说有个银宗铁卫，你们把我绑架到地底，哼，倒待在地上很舒服吧？银宗铁卫不是舒服的待在地上，铁卫一直哼，说的比唱的还好听。你们保护了地下什么？是，哼，总之你跟我走一趟。好巧啊，希儿小姐，我们谁要跟你搭伙？这几个人是谁？他的朋友。是这样的，这几位是头破。我们来这儿寻找一种叫星核的东西。小姐姐，这事儿你也别见谁跟谁说呀。奥列格才……我是不懂，而且也没打算帮你们传话。走了。Thank you.